A little Chinese, 小不点中文。小朋友大家好，我们今天要来学不同水果的中文名字。水果，木瓜，木瓜，苹果，苹果，西瓜，西瓜，椰子，椰子，香蕉，香蕉，莲雾，莲雾，葡萄，葡萄，火龙果，火龙果，柠檬，柠檬，奇异果，奇异果，百香果，百香果，荔枝，荔枝，凤梨，凤梨，樱桃，樱桃，草莓，草莓，芭乐，芭乐。好，我们再念一次海报上的不同水果：木瓜、苹果、西瓜、椰子、香蕉、莲雾、葡萄、柠檬、奇异果、火龙果、百香果、荔枝、芭乐、凤梨、樱桃、草莓。For more Chinese learning content and products, check out our YouTube channel or go to our website at alittlechinese.com. 谢谢，再见。